Happy New Year. Hello， 欢迎收看涛哥测评。那么本次呢，我们兑现上期视频的承诺，来给大家介绍一下 DX 的真红大炮。那真红大炮呢，是假面骑士 FiZ 变成最终形态，也就是爆裂形态的时候所需要使用到的一个武器。那这款玩具呢，也是在2003年推出的，距今已经有18年之久了。我能收到一个带盒子的版本呢，真的是非常的万幸啊！毕竟这玩意儿现在市面上呢，还算是比较稀有的吧。包装盒呢，没有采用到任何开窗的设计，是采用了比较硬的瓦楞纸的材质去制作，所以对于玩具内容物的保护是很到位的。打开包装之后呢，里面的吸塑包装其实内包也比较简单。那么取出里面的内容物，下面的时间呢，我们一起来看看这款产品的表现到底如何。那么从包装盒里取出之后呢，我们先需要对这款产品进行一个组装。组装也很简单，就是将这个炮管给它套到前面这个地方。这样子呢就组装完成了。同时，如果想把前面这个炮管取下来的话呢，只需要按下这两个红色的按钮，这样就可以解锁了。然后在这个地方呢有一个红色的按钮，我们给它按动一下，这个部分呢就可以解锁了。可以看到这里有个转轴。好，这个时候呢就变成了一个收纳状态啊，这个状态有点像是一个公文包，对吧？然后我们来可以看一下整体的造型啊，其实这个尺寸真的还挺大的，然后上面的涂装呢也都非常的丰富啊，有这种银色啊，包括金属红色的涂装，包括这边 Smart Brain 智脑的标志呢也是有的。同时呢，在这里啊可以看到它也是采用了金色的电镀零件去进行制作啊，还是挺提神的。铭文这里呢可以看到啊，这是一款03年制造的玩具，所以说其实过了这么久，这个成色保存的我觉得真的还算是可以了啊，有没有？然后这个部分呢，它是一个可以掀开来的面板，打开之后呢，可以看到这里面是有一些指令的，通过输入不同的指令之后呢，就可以触发不同的这个音效，这个我们后面呢会给大家进行演示的。同时呢，电池仓跟开关是在玩具的背面。那么装电池的话呢，必须要先把这个部分进行一个解锁。解锁的方法呢也很简单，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红色的拨钮，我们给它拨动一下，这样子呢就可以给它展开了。那这个电池仓呢，其实跟 FiZ 手机本体一样，它都是一个按压式的结构，这样子就可以直接把它打开来。这个武器本身呢，也是通过2节7号电池来为玩具的本体进行供电的。然后我们来拨动开关，看一下它的声光效果。你可以注意到它的喇叭呢是被设置在了背面的这个地方，音量非常大，但这个音质呢，依然是会有一些杂音。同时在开机的时候呢，可以注意到下面这个地方，它也是会有一个 LED 光效的。并且在你打开开关之后呢，哪怕不进行任何操作，它也会时不时的给你闪烁一下啊，这会有一个待机的光效，这也是 DX FiZ 系列玩具的一个特征了。然后在下面这个地方的按键呢，它也是采用到了软胶零件进行制作，然后按下去呢是会有声音的。它一共就只有3个声音，你哪怕按其中同一个按键，也是会触发这个声音的，而且这个声音实际上和 DX 的这个手机上面的按键声音都是一样的，只不过这个真红大炮的音量会更大一点。然后这边呢，它是一个 Enter 键，但是如果你没有操作对数字直接按的话，它会有一个错误的报音。然后这是一个取消的这样子一个键。中间这个圆形的握把呢，其实它是有3个段位可以调节的。现在这个样子呢，就是收纳模式的状态，然后按下上面这个按钮就可以解锁了。我们把它放到中间这个位置，这样子就给它锁定住了。这个是键模式的位置，然后再按一下，这样锁定住了之后呢，就是枪模式的位置，然后再按一下，就回到了这个收纳状态的一个位置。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它插手机的那个位置了。可以看到它这个原理也非常简单，就是里面这边有个红色的按钮。你按进去的时候呢，它就默认你把手机给它插进去了。好，那么下面的时间呢，我们来变身。首先先按一下555。这个时候就变成了假面骑士 FiZ 爆裂形态。那值得一提的是，在变身完成之后呢，实际上你按下这个扳机键，
啊，它也是可以直接再触发一次这个变身的音效。但如果这个时候你按这个 Enter 键呢，啊，就只会有这个错误的音效了。然后在变身完成后的状态呢，我们再按下103，就变成枪模式。这个时候我们先调整一下这个握把的位置，然后这里打开。哦，然后呢，在前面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枪头我们要给它翻出来。然后呢，在这个状态下，我们来看一下，扣动一下这个扳机。啊，前面会有这个枪击的音效，但是因为这个枪口它是一个不透明的零件，它也是实心的，所以说并不会有一个光效。但是可以知道，发射一发之后呢，这个子弹就打完了，那怎么办呢？要继续上膛。然后如果你上多次膛的话，然后一直按着这个扳机，它甚至会有一个连射的音效，这个还是挺好玩的。那么在这个枪模式之下呢，我们按一下 Enter 键，可以触发它的必杀待机音。当然，如果你不想发必杀的话呢，按一下这个键就可以了。但是如果你按了这个取消键，它这个时候默认就不是枪模式，所以说如果想要重新进入枪模式的话呢，还要重新再按一次。好，这就是枪形态的一个必杀的声光效果了。但是在放完这个必杀之后呢，可以看到，它又不是枪形态了。所以说，如果你这个时候想继续玩的话，你还得再输入一次。然后这个必杀呢，其实也是有一个蓄力的玩法的。你长按这个扳机，好，大概就是这样。那么我们把这个枪头呢给它收回去，同时呢把前面这个枪管的零件给它拔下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变成了一个剑的模式，同时呢这个握把也要给它调整到一个中间的位置。那么在这个模式之下呢，看到它实际上长度呢，相比较于剧中来说的话，是缩短了不少，主要是前面的这个剑刃部分，是吧？真的是太短了。然后我们按一下143。好，这个时候就默认进入到剑模式的一个声光效果了。它这个音效呢会一直存在，可以注意到这个地方，实际上它是有6颗 LED 的，所以这个发光的效果呢还是挺不错的。然后你按一下这个扳机键，会有这样子一个挥动斩击的音效。这个声音听着跟星球大战的光剑有点像。然后触发必杀的话呢，就按一下这个键。哦，这就是让电王非常害怕的那个电车斩，是吧？然后跟枪模式一样，在触发完必杀之后呢，默认它也是进入到了普通的这样一个状态。如果想再次玩这个剑模式的话呢，需要重新按一次才可以。那么同样在这个剑模式下呢，也是有这个必杀的蓄力玩法的。解除变身的话呢，直接把手机拔下来就可以了。它并没有一个什么锁定的解除机关什么的。那么下面的时间呢，我们来按一下操作面板上面这些数字，来听一下它们的音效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吧。
into the action. Side Basher Battle Mode. Side Basher Vehicle Mode. Jet Flagger Take Off. Jet Flagger Come Closer. Jet Flagger Get into the action. Fight Blaster Take Off. Fight Blaster Discharge. 那么实际上呢，这个真红大炮它还有一些隐藏的音效，比如说如果我们按下2004， Happy New Year. 嘿，会有一个新年的音效，然后我们再按一下1224， Merry Christmas. 挺有意思的吧？同时，如果我们按一下391， Command Mode. 就进入了 Command Mode， 也就是一个指令模式。那么在这个模式之下呢，你只需要扣动这个扳机， Fast shot put into motion. Fast shot exceed charge. 就可以不用输入这些指令，就能把上面的这些音效呢依次给它听完啊。不过这些音效因为之前都给大家听过了，我们这里呢就不重复进行展示了，反正你们知道有这样子一个模式存在就可以了。那么到这里呢，这款产品我们就介绍完了。其实可以发现 DX 的真红大炮真的是一款非常良心的产品啊，内置了多种不同的音效，同时3种形态的切换呢也是完美在线，可玩性绝对爆表，比之前我们介绍过的 DX Fize 变身腰带要好玩得多啊。而且呢，这款产品它之后呢也没能 CSM 化，所以说如果你想体验一下真红大炮的话 ，DX 的版本可能是目前市面上最好的选择。但是因为同样它已经是一款老货了，市面上比较稀缺的关系，目前2级市场价格比较贵啊，不知道万代有生之年会不会给我们复刻一波，或者是未来出一个 CSM 版本呢？这个让我们拭目以待吧。OK， 那么以上呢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喜欢视频的话，记得多多点赞支持一波，同时呢也别忘了关注和订阅我们的视频频道。那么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